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兰。这2天感冒了，今天来这山脚下一个山洞去探索一下。听这村民说，这洞里面深夜经常有这个异响声出来。现在带上他们的村里的一个小伙，我们现在进去看一下里面到底是怎么回事，走吧。这个山洞有一点难进去，很少的有人来的。现在已经走到洞口了，这个洞口不是很大。一到洞口这里就有这个，不知道是干什么用的。这水长期有在这里。这个有一点像是那个人工挖通的隧道，这里看起来有一点年代了。这里也不知道是做什么，现在走到里面去看一下。拿个手电。刚刚走到这里就发现这2边都是用这个石头制起来的，你看这么小的一条路进去，估计这里是有过历史了。这个洞里面应该是非常壮观，这应该是人工挖洞的，不知道里面是什么情况。具体这个村民说里面的响声现在也搞不清楚，不知道他们说都是半夜有那个回声响起来，村民睡觉的时候偶尔有时听到。走，继续往前走。这会不会是防工隧道啊？听村民说这个异响有点恐怖。哇，里面什么声音？哦，是我们说话的回响声。回响。哦呦，什么东西在掉啊？青蛙。哇，这么大个青蛙在里面。走到这里就开始有水了，不知道里面是有水源呢，还是有什么东西。继续走。这里。看起来这里面非常的深啊，不知道通往何处，怎么这么多水在这里面？看一下这边，不知道费了多少人力，挖成这样的。走到这里就有一根树枝在这里拦住了，不知道什么情况。在这里就开始有一个台阶，这里还有一根木棒在这里。为了堵住这里一个小洞。哇，越走水越深了。这个水如果养鱼的话就爽了。这到这里水越来越深了。这位朋友说，哇，这还有蝙蝠过来。有蝙蝠？有蝙蝠过来了。太深了，不知道通往哪里了，看不见底了。水深了，里面又怕有东西，不敢走进去了。不要进去了，没进阁了吗？去哪去了？没进阁了。看一下里面，不知道有多深了。到这里水就越来越深了。这个隧道弯弯曲曲的，不知道通往哪个地方，也没看到有风吹过来，估计是没有挖通那边，挺恐怖的。现在这个村民也不敢走进去了，现在水深了，毕竟这个异响声还是有些恐怖。好，现在走出去了，走了，快点来。
在这里做防空洞的话确实爽，但是不知道它是不是防空洞。但是它这里就非常小了，就非常窄，快到外面了。现在到洞口了，这里面还挺恐怖的。你看这个声音这么小发出来？这个声音都是在大半夜发出来的，半夜发出来的。哦，半夜。哦，这村民说，这个一响声基本上都是半夜发出来的，这个也挺奇怪的。好，现在走出去了，走了不？今天没有走到头，走到中间的时候，那个水就开始深了，然后就碰到这个蝙蝠，这个蝙蝠估计是有毒的，咬人的话怕中毒。现在又没敢走进去了。这个地方呢，看起来像是以前打仗在这里煮饭的时候，洞口这里煮饭还是干什么，具体不清楚。至于那个村民说的那个异响声，我们进去了，目前还没发现，不知道什么原因。基本上他们都说是深夜才发出来的。下次看一下，下次有机会多叫几个人，穿个那个水库，然后走到里面，走到头看一下。好了，现在回去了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了，拜拜。